看够了没有？这这这，对不起，我走错房间了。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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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死了？死了死了 走了，哎，把这喝了再走。谢啦！一大早你还跑出去买牛奶了？不是买的，是你留在冰箱里的。冰箱里的，我没有剩啊。不是这个吗？你给我喝这个。没过期，我看看。 这是稀奶油，是做奶油的原料。你知道你知道这里头有多高的卡路里吗？不知道。不知道你给我喝。你喝的挺欢的。杨木泽，哎，你快迟到了。啊哎，啊？你说什么？要不算了吧，我再重新叫辆车。没事没事，啊。 谢谢、嗯。<noise> <noise> 车吸奶油在胃里发酵，想吐。哦，那没事，忍一忍就过去了啊，问题不大，别大惊小怪的。你要学会坚强啊。梁木泽，你故意的？那你可真是想多了。你说我一个土老帽，我哪分得清楚什么吸奶油跟牛奶的区别呀？我看都一样。鬼扯。 你不就是气我昨天晚上给你铺了美少女四件套吗？你想报复我？我告诉你，亏你还是个特种兵呢，心眼比针眼都小。像你这种人，别说失眠了，说不定哪天直接猝死都有可能。咱俩、啊、谁小心眼、啊？你啊啊。啊！到了。 早啊，小初。早啊。这是我战友。你下不下车？啊？ 你怎么来了？谈练事情，还没吃早饭吧？吃过了。那就留着下午加餐吃。怎么了？赶紧拿开我，我不能再看见他们。这是我战友。 喂，帮我查个人。